两只小鸟。两只小鸟站在大树上，它叫丁丁，它叫东东。丁丁飞走了，东东飞走了。丁丁回来吧，东东回来吧。三条小鱼，一条小鱼水里游，孤孤单单在发愁。两条小鱼水里游，摇摇尾巴点点头。三条小鱼水里游，快快乐乐做朋友。一只哈巴狗，一只哈巴狗坐在家门口，眼睛黑悠悠，想吃肉骨头。一只哈巴狗吃完肉骨头，尾巴摇一摇，向我点点头。小朋友，想要听可乐姐姐更多的儿歌，就赶快订阅分享我的频道吧。